姐，五姐，王子娇，每天都新奇，飞碟，五子棋。欢迎来到飞碟五子棋，我是黄子娇，这里是飞碟联播网。我立志不唱励志歌，我相信不打强心针，负能量负负在的真。831逃避并不是可耻的，勇敢也不是天生的，做超人披风未必穿红色。这世界太坎坷，不如活在此刻。那人们又何必在意那些过不去的坎？大林大林，今晚一定要喝，反正痛苦是明天的规则，就是要用来打破的。太认真的人生多累人。是用来浪费的，规则就是要用来打破的，我要的何必是谁说的，规则就是要用来打破的。所以我们的节目常常没有规则，一下这样一下那样，但这完全是反映我听歌的状态。我平常就是这样，一下这样，一下这样，一下那样，一下这样，一下听这，一下听那个的。这是中山美穗，曾经在我们台北街头拍照，来台北逛街的中山美穗小姐。2019年的作品。有时候那个觉得 AI 啊什么的很棒哦，那你输入一些字，它就会帮你找出来，对不对？就是比如说你输周杰，应该轮就差不多出来的，或是注音的时候，它就一定有选项哦，周杰伦出现。像我刚刚输出这个中山美穗哈，知么，知师么思，它出来的是中山美所谓什么东西。最近我常会播放一些专辑，它都跟纪念有关，比如说这松田圣子出道40年啊，这是去年哈，或者是这个金井美树出道35年，也是去年哈。那2019年呢，是中山美穗的35周年，所以他就出了一张专辑。那当中呢，有一些翻唱的作品，来这个重温旧梦。那毕竟是一个出道35周年的人，你知道他的历史啊，从过去的非常偶像时期，一直到很潮的时期，现在的他又是什么状态呢？
觉得这首歌也蛮 old school， 蛮复古的。リボンが風に踊る大好きな季節が涙を払いのけて私を綺麗にしてくれるドライに生きることも時には必要ね笑顔で歩けばほらロマンスの足音もだから虽然是2019，但是完全做出了昭和时期的那种温暖的感觉，好厉害！台湾当然也有一个年代有属于自己的风格的流行音乐，但似乎没有人真的回得去。回得去的，通常回去的，通常都是比较西洋风格的那个时代，而不是台湾真正本土风格的那个时代。比如说潘美辰 style 啊，是一个风格吧？啊，或者说是。王杰 style 是一个风格吧，好像回不去呀。可是日本好像就回得去啊，甚至我们也都回去他们的 City Pop 的年代，好奇怪，为什么我们没有人回去呢？大家为什么不能穿越一下呢？来，我们来听一下这个歌曲。这个歌曲呢，也是我自己很喜欢的，在他的这么多的作品当中的代表作之一。飞碟伍子棋今天登场的是翻唱奇人。You are my only shining star。当时来台湾旅行，发了图片在街头，哇！好可惜没有访问过他，但我有翻唱他的歌哦，在我的专辑里面。然后他也拍过很多像《情书》这样的电影或者是日剧。他是中山美穗小姐，他妹妹叫中山忍，也是个艺人哦。
一个代表作当然不会只玩一次喽。回到1997年，中山美穗也翻完了 You Are My Only Shining Star， 出了一张 Remix 的迷你专辑。这首歌当然也不是原唱喽。Rock around the clock。不对，好像是原唱哎。这为什么会让我分不出来呢？是因为它的封面是一个用漫画插画方式去做的一个单曲老黑胶唱片，然后呢，听这个声音很像是老的 Bill 所演唱的，可是因为封面完全不是那个时代的。那他是写说 Oldies Hits， 就是老的热门曲，所以会不会是跑到日本之后日本人重新包装呢？不知道呢哦。就像刚刚那首 You Are My Only Shining Star 在中山美穗的歌唱史上面到底有几个版本呢？以前哦，我就会很认真的去把他们全部找出来，现在我已经决定放弃了，因为可能呢除了他自己之外也有无数的版本。好，讲到翻唱奇人，稍后我们来听 Bee Gees。 Bee Gees 是这个吉普家族兄弟所创办的美声团体，然后呢另外还有一个 Andy、也出了唱片，反正这家人就很会唱歌。之前呢其中一位贝瑞吉普呢就出版了一个绿野之歌比吉斯精选第一集。虽然他的另外两个 Bee Gees 的成员 Family已经不在了。Nobody gets too much love anymore. It's as high as a mountain and harder to climb. Oh, you and me girl, got a lot of love in store. And it flows through you and it flows through me. And I love you so much more. 在2020年疫情期间，他竟然就重返录音室，然后呢把比吉斯的经典歌曲再找来他很欣赏的当代的一些音乐人来合作，因此完成了这一张今年所发行的专辑。哇，实在是很感人呢哦。虽然比吉斯这个天人永隔啊，但是这位其中的成员 Barry 始终没有放弃，即使是在疫情期间这样子。我们就来听听在这张专辑由世界不同的音乐高手来完成的版本，像现在听到的是格莱美奖的天后 Alison 来演唱 Too Much Heaven。 Nobody gets too much love anymore. It's as high as a mountain
现在是1978的版本。说当代巨星来演唱也不太对，因为接下来这首歌是找来超级巨星 Dolly Parton 国宝级的。 Smile, an everlasting smile, a smile can bring you near to me. 这就是2021发行的新版本。 Don't ever let me find you gone, cause that would bring a tear to me.This world has lost its glory. Let's start a brand new story now, my love. Right now, there'll be no other time, and I can show you.哇哦，真的是一样算不出到底全世界有过多少版本的一首歌曲。让我们回到1967年。Smile, an everlasting smile, a smile can bring you near to me.You got, cause that would bring a tear to me. This world has lost its glory. Let's start a brand new story now, my love. Right now, there'll be no other time, and I can show you how.Talk in everlasting words and dedicate them all to me. And I will give you all my life. I'm here if you should call to me.摇滚天后雪莉克洛来翻唱这首超级经典的 How Deep Is Your Love. I know your eyes in the morning sun. 不是雪莉克洛，雪莉克洛是下一首。现在听到的是男人呢、啊、是乡村的乐团 Little Big Town. From me, I wanna feel you in my arms again.
Can you come to me on a summer breeze? Keep you warm in your love that you softly leave. And it's me you need to show. How deep is your love?经典了，有些歌哦，我们常讲百听不厌。1977年，最美的和声。And the moment that you wander apart from me, I wanna feel you in my arms again. And you come to me on a summer breeze, keep me warm in your love, then you softly leave. And it's me you need to share.Deep is your love， 这个经典的歌曲同样是 How 开头的哦，这首也是很好听，就是刚刚讲到的雪莉克洛来助阵的 How can you、I can think of younger days Man a broken heart When living for my life Was everything a man could want to be I can never see tomorrow No About the sorrow And how can you mend a broken heart How can you stop the rain from falling down How can you stop the sun from shining What makes the world go round?1971年 I can think of younger days When living for my life Was everything a man could want to do I could never see tomorrow Stop the rain from falling down. How can you stop the sun from shining? What makes the world go round? Run to me. If ever you've got rain in your heart
someone has hurt you and torn you apart. Am I unworthy to open up your eyes to love me? Loving you, girl, and you loving me. Am I unwise to open up your eyes to love me? Run to me whenever you're lonely. Run to me when you need a shoulder. Now and then you need someone older. So这首歌的原版是跟我年纪一样大的1972年。 If ever you got rain in your heart, someone has hurt you and torn you apart. Am I unwise to open up your eyes to love me and let it be like they said it would be?Me loving you, girl, and you loving me. Am I unwise to open up your eyes to love me? Come to me whenever you're lonely. Come to me if you need a shoulder. Now and then you need someone.这张专辑呢有很多 Barry 跟这些巨星的合作。那么接下来我们要回到也是以前的老歌，这是 Long Long Time Ago 1980年的时候，同样是 Barry 个人然后跟芭芭拉史翠珊的合唱。好的，这是一些 Bee Gees 不同的版本，2021的跟原唱。这个团很有名，但接下来这个团叫做什么？班在万岁，班在。然后六个女生穿着跆柔道服吗？还是跆拳道服？黑带。然后这是然后他说这首歌曲是在美国有受到很多欢迎，叫做。Chinese Kung Fu， 为什么那么多问号在我的脑袋里面呢？
我真的不知道他们是谁，但我就觉得啊，这个歌叫 Chinese 功夫啊，好吧，就把这个黑胶单曲买回来好了，因为这些日本的黑胶单曲哦，现在的行情都很烂很烂，大概就是100块、200块日币都有了这样子，但是其实还是蛮有趣的。比如说广告回来之后，你也会听到熟悉的旋律，但是也是不同的版本，也不知道是什么状况这样。同样也是来自日本的平价的二手黑胶哦。接下来这个，这个他干嘛 ？A 面 B 面我都要播，所以没有小孩子才做选择，顺序没有差哈，没差的啦。播下来应该大家都听过啊，可是他们到底是谁呢？大力水手来了。在那个 disco 的年代，从刚刚的那个 Chinese 功夫都是 disco 的歌，这个也是 disco， 强调是迪斯科。这个演唱的团队叫做 Spanish Power， 菠菜力量。好吧，如果是菠菜力量，那唱这个大力水手非常的合理嘛，因为他就是吃菠菜的。还是这是他的主题歌呢？应该不是吧？这应该也是一个专门在搞那个 cover 的版本的团队。那感觉下一秒那个崔台金要出来唱歌，那个时代，那个风格很有那个年代感。刚我说了这个小孩才做选择，这个黑 B 面我都要播来，你猜猜看 B 面会是什么歌呢？这个 A 面呢，因为是团体叫做菠菜力量嘛，所以他唱 Popeye the Sailor Man 大力水手的歌极其合理嘛。那这个 B 面呢，这要怎么掰下去呢？
真的听无。但是一看到那个 Popeye the Sailor Man， 我就给他买下去了，这样。而且 disco 嘛，听了真的心情都会很快乐的。在他的专辑内页呢，竟然还印了另外一张单曲的封面是蝙蝠侠，所以不知道他们是不是去颠覆了蝙蝠侠的歌哈。刷到来这张嘛是，我老实讲，很多唱片哈，我可以在这里做族谱啊，然后不断的这个交叉比对哈，这个验证它的来龙去脉、前世今生。但是有些专辑，我按黑胶单曲什么，我真的不知道怎么讲。可是又有点觉得有意思，因为它跟一般的黑胶不一样。像接下来这张呢，它上面印了美加牌，印了香港，印了梅尔华，谁呀、啊？什么单位啊？就要眉双皱，春花时花如绣，清水白柔，谁知春去情也休，花也没有残留，上网唯一能够查到的相关的新闻，竟然是在1969年的一个南洋商报的电子版。但是呢，因为它的排版呢非常的难搞，所以呢我现在还在努力的搜寻当中，但是大概可以知道这个状态了哈。这个美加牌呢应该是日本的电器，然后呢这个梅尔华呢应该是香港的这个电器代理商。但为什么会出唱片呢？这个也可能是当年因为很多电器公司啊，像台湾的大同啊、生保啊，日本的这个 National 什么都有，好都有。那这个新闻呢，哇哦，我现在终于收到了哈，看看他有没有什么情报哈。OK， 他是英文，拜拜。我去，哎，不对，他不是英文，他是一个怎么讲，就是条例那叫什么规则，希望你按确认这样。日本每家电业株式会社总裁协同每家牌汽车家庭用立体声。唱机，然后还有香港梅尔华的董事长什么抵达新加坡、哦、他们来考察。哇，真的有这个美加牌耶。各位用日本电器这么多年，你有听过美加牌吗？然后香港是梅尔华代理的。哇塞，当年的1969年的7月20号的南洋商报，我手上就是美加牌出的黑胶唱片。好OK， 我们讲了那么多历史，最后要回到2021年了，来听一首歌。今天是飞碟的魏如萱日，在整天的节目都可以听到专辑中的不同好歌哦。嗯、我们来为他加油加油，这是娃娃的作品。巨星降临飞碟日 ，UFO Day。昨天才买的怎么办，整天就拿着手机看，喜欢的人喜欢别人，走路不小心跌倒看，看什么看，我就完了。
心跌倒，看看什么看，我就忘怎么样，到了月底钱不够啊，我不相信只有我是这样，觉得累累，没喝但有点醉，运气的味道杯好是哪里不对，身材的味道飞，呜呜呜Sunday Monday Tuesday Have a have a have a nice day，谁知道明天好还是不好。